好，谢谢介凡带给大家的详细报道。那么也真的要提醒大家，这个墙台呢不容忽视，千万要在家做好防台准备。而我们继续再来看到是在宜兰的地区哦，那么可以看到呢，这宜兰因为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，乌石港掀起了三层楼高的巨浪。那目前的状况如何？立刻连线给主播刘英秀为大家报道。英秀。早安，目前我们中天新闻团队所在的位置就在宜兰的乌石港，你可以看到天色越来越亮，但是呢这浪却是越来越大哦。可以看到这一次天兔台风真的可以说是一个魔鬼台，因为呢它在宜兰乌石这边呢已经掀起了滔天的巨浪。我们还看远观到这个浪一度呢把远方的灯塔几乎是整个吞噬掉，是非常滔天巨浪的程度了。而在这里特别提醒所有的观众朋友，由于这个天兔台风是一个强烈台风，它的结构相当相当的扎实，所以携带大量的豪雨以及强风。在这个宜兰的乌石港的岸边呢，这风呢也是一阵一阵的吹拂哦，也提醒所有的观众朋友，周休假日没事千万留在家里做好防台准备，千万不要到这岸边来观浪，或是呢到海边来冲浪，这是非常危险的动作了。以上是目前在宜兰乌石港所掌握的最新状况，再把时间先交还给棚内。好，谢谢盈秀的连线报道。您刚刚可以看到，的确呢，这个来势汹汹啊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浪呢，都已经掀起了像灯塔这么高了。